这一幕你就知道有哈登在队友得分有多轻松。哈登边线拿球，两人上来包夹，一个被传给到祖巴茨，祖巴茨直接送给空位的小卡完成得分。别的不说，你看看登哥这小眼神，一个眼神队友就懂。哈登是一个很聪明的球员，当外线手感不好时，他就会利用自己的突破去打开对手的防线，突破各种假动作，2+1直接给对手打破防了。哈登今天14投7中，轻松拿到21分10助攻3盖帽的数据。另外祖尼尔攻防两端继续高效表现，8投6中17分10篮板6助攻，轻松写意。该说不说，你的传球现在也真是厉害了，跟登哥没少学。哈登也始终对这个小老弟赞不绝口。小卡继续机器人模式，18投11中，砍下28分3篮板3助攻2抢断，他连续第10场砍下20加得分，我们需要这样的你。而博格丹已经跟泰伦卢磨合好了，替补轰进4记3分，全场6中5砍了16分，正负值正20，全场最高。这样的快船冲进西部前6没什么不可能，加油吧！